一夜大风没有停过啊！现在7点半，而且这个太阳往我这个后面是东面，直射过来，帐篷里非常的热啊。现在就是2重天啊！我这个地方还能挡挡风，冷倒不是冷，但是过去了就冷啊！现在这边是热。上次作案的是不是你啊？偷肉的啊？上次作案的狗是不是你啊？偷了肉就跑了。昨晚上叫一晚上，还好凌晨之后没怎么叫，收拾差不多了。好大的风啊！大晴天呢、现在的时间已经来到9点钟了。今天呢没有确定的目的地，走哪是哪吧。那么往前方10公里呢，就会到达吉达乡。到那去吃点东西先吧，然后的话，这一带路啊，风大，补给相对比较少一点，特别是到要过安久拉山那一带啊，往下去往然乌镇的那一段呢，过了之后呢就好了，就主要是这一段路不是那么好安排，因为我实在没办法确认那边的补给情况。而且呢，身上的伤呢，有点不是那么舒服。如果我要快一点呢，明天呢我就能进到然乌镇；如果要慢一点呢，就后天进到然乌镇。还是最终看具体情况吧。巴宿县薰衣草产业园，福州援藏。这个风啊，冷，但是天气热。过了一村又一村，过了一地又一地啊，在地图上标注的是叫扎西兹。现在这里的海拔是3800，前方一段下坡路，舒坦一会儿。哎，有这样的环境啊，你没有多余的想法，你只想尽快平安的到达目的地，有吃的，有水，然后有可以让你好好睡觉的地方，其他的什么欲望痛苦啊，没有，你没空想。看到这种极致的美啊，也付出了相应的代价。这还好不是冬季啊，冬季无法想象啊。熬过这一段路就好了，到达然乌镇就可以稍微放缓节奏了。这段路的景色还挺不错的。哎，反正现在这几天最大的想法就是伤赶紧好啊。然后昨天晚上呢，大概规划了一下路线，就是说后面的1周2周，在哪里停留，在哪里要走多少公里，反正大约2周到达林芝市区，1周呢到达波密县城，大约4周呢应该就能到达拉萨。我现在面朝的方向呢是南面，就这种地形啊，这风过来妥妥的，
风口啊，来，这风能不大吗？这瓶水还是昨天的，一直没有动。天气又变了，现在的位置来到了森格宗啊，前方不远，马上就要到达乡里了。今天前面这一段路啊，上上下下，从3800下去，然后又回到3800，往前方又下去，然后就又接着往上爬。这菜花长得真好啊，黄绿。下面就是吉达乡了，摩旅大军啊，这两边很多商铺都门关了。然后这里有一个家常菜，就这儿吧，随便吃一口吧。又出太阳了，搞了一个青椒肉丝面吧，先这么吃着吧。这么大一碗，还挺好吃的。这么大一碗，我都已经吃了一半，还有这么多。我刚刚问了一下这里老板，一年到头这里差不多都是这样子，有时候风更大啊，这几天可能还算小一点点，然后他说到7、8月份就稍微好一点点，难怪了。1点钟了，开干啊！这会儿呢，风小了很多，但是我估计是因为前面有山体挡住了，所以这一会儿风比较小。刚刚也考虑了一下。就不要后天进到然乌镇了，今天熬一下，明天再熬一下，就明天直接进到然乌镇吧。那今天是30公里，那明天也要30公里了。其实60公里并不远，就是说到然乌镇啊，主要是这边的风大，然后我身上有伤，这边的补给呢，相对它不是那么方便吧。我刚才也了解了一下，在前方也有一些村子，也有一些小卖部那种。只要有水有吃的呢，就没问题了。这中午吃的饭，休息好了，全部交在这个爬坡上面了。道路起起伏伏啊，基本上后面我估计都是这样子路。我现在所在的位置呢，是来到了布果村。那么现在的时间是2点20了，就从吃完饭到现在为止啊，这个风比早上比昨天好的太多了。虽然下午比较热一点，这块的风比较小一点，但是那个风呢还略带凉快啊。但是我估计不能高兴太早，因为我看一下，从前面那个山那绕过去，也不知道是什么情况啊，估计差不多，因为我看一下卫星地图，跟前面一些路况啊。都比较相近，也是一带峡谷那种是特别容易过来风的。刚好在这里坐一下，看牛吃草，我喝水。Hello。这草太短，你啃得不过瘾。果然呢，到这种空旷的地方又恢复正常了。现在的海拔马上4000了，四面环山呢。前方有个小村子，在地图上好像叫沃种，好像是叫这个名字吧。我还以为这个村有商店。先问了一个，说有，然后我进去之后又问了，没有，那就接着往前面吧。
哎呦呵，来吧，飞吧！这块叫77道班，顶住啊！还有6公里啊，一段下坡路。下面那个骑行的哥们儿，这段路有点陡啊，风比较大，在下面推着呢。干了。又到了雪山脚下，这下面呢有个村子叫郎中村，然后往前面接着走了也有2、3个村子，有一个叫俄拉村，一个叫俄绕村，还有一个名字记不住。今天定的目的地呢是在那一块儿，那里一共是有4个村子，一个俄拉村，一个俄绕村，一个果沙村，一个重沙村，都不是很大的村子。5点20了，非常的幸运啊！这个郎中村这里竟然有个超市啊，太好了！我还一直担心今天到了目的地之后没有超市，准备辛苦过一夜，然后再过明天一上午，甚至都考虑到在路上化缘了，就那种自驾的，跟人家买点水或者买点吃的吧。在这里太好了，在这里稍作休息一会儿，备点补给，然后接着往前面俄拉村、俄绕村那一带去找露营地了。就这儿，很大2个字，超市 ，nice， 舒坦了。哎，可以在这个房子里面休息一会儿。这个狗在跟着。你那个脚怎么回事啊？你那个脚怎么回事啊？哎，受伤了。它还挺乖的，喂它吃点东西，也不嫌弃，扔什么吃什么。哎，这个脚受伤了。坐好了啊，坐好了，哎，坐好了啊，坐好了啊。这个脚受伤的还挺严重的呢。哎呀。但是挺乖的，就这一带了。前方有个桥洞，正好可以走这条小路过去看一下桥洞底下。然后前方好像能看到一个村委会，就这么过去找找吧。这里还过不去，那里有条沟，返回吧，还是走大马路吧。这个桥底下太矮了。我看前面的牌子上写着8速补给站果拉2公里。夜幕降临啊！我以为补给站是在路边呢，原来是在村子里面，好像就是那个红色建筑那里。车过去吧，进去看一眼。这个补给站应该就是这个党军活动中心这里吧？门关了，这里没人啊。那里关门了。刚刚那个是幼儿园，等一下在这里问一下吧，看能不能在这过一夜。先上个厕所，肚子痛啊。门口是可以搭的，里面不允许搭，因为它这里是属于行政村啊，里面都是办公的啊，所以是在里面不允许。但是门口是可以的，但门口挡着村委会也不好看，那就接着往前面走吧。在地图上啊，这一块有很多的信息都没有更新，地图干脆也没有标注。我估计这几年这一块的变化也大，又出大太阳了。我都已经出村了，但是村委会的工作人员跟我讲呢，往前面不远处呢，其实还有，就是怎么讲呢，是个旅社那一块，
但地图上是没有更新那个信息的，地图上是看不到的。到达了，这里是贡果村。一到了这里呀，那个风是相当的大，因为这里离那个安久拉山垭口不是特别的远，然后这一块地形就是在一处蜂窝里面。然后看一下这里哪里适合露营，如果不能露营呢，这里好像还有一个什么很便宜的一个旅馆，也是当地人开的。先看一下村委会在哪儿吧。吹麻了，现在时间已经7点过了，看这情况不妙，已经下了一点点雨啊，乌云压顶啊。这个贡果村呢，一直忽略了，在地图上就是贡果2个字，然后有点建筑，加上呢有那么一点点远，也看不到有什么标识。我以为这里比较空旷，没什么补给，这应该是这些年的一些变化吧。后面到了之后，在吉达乡的时候，有人提过了一回，我没在意，直到刚刚那个村委会的工作人员又提醒了一下，才过来这边看的。这里又有个果拉旅游驿站，他说的那个旅行旅馆就是这儿吧？哎，没看到有人啊，门没锁，挂了一把锁。它这里其实就是一个住宿的地方啊，每一个房子里面应该是有2张床，然后一张床是收25块钱。我这个呢，也就收了我20块钱，我懒得搭帐篷了，腿都没力了，今晚就在这里就这样过一夜吧。哎呀！换拖鞋。哎呀，这个伤弄得我这个左腿啊就没什么力。哎呀，晚上就这样过一夜，然后明天到了染污镇之后就可以好好的休整了啊。